晨操，但是我起不来，所以我就给大家看他们晨操的样子。现在8:30，然后他们在做操。但绝对不是这样。现在是休息的时候。谢谢恩琪。我所休息都是这样的。吃饭，国泰的餐厅就是 B 栋 ，B 栋啊！你刚刚说 D 栋，这是 B 栋 ，A B 的 B 栋，然后最基本就是要戴口罩。对，阿姨谢谢。哦，好，谢谢。是在嗨什么？阿妈还可能这样，可以啊，哇，永远都是18岁，没有哦，没有哦。我们现在是在那个 B 栋刚吃完饭，然后这是我们的游戏室，然后这是小小的健身房，舞蹈教室，这是咖啡机，它是我们的交谊厅，卡拉 OK。A 栋，我们就在这边练球，这栋，这栋练球。录机的，啊，够了。练球，练球，练球。看一下他们现在应该是几号？5点做题，然后想你要当 YouTuber， 对啊，我当 YouTuber， 不屑什么了。他这样子，你看这样。啊，不是，不要拍。搭配定妆礼，完美，买的挺大家身材资料哦。教练进来了。
都变得很乖。他这次的表现怎么样？好好，知道了，谢谢谢谢小娟姐。可爱的小国一哦，来张爷，嗨嗨。这是大家在用手机的时候。拜拜。嗨。这是防护室，然后在做复健的伤兵。不一样，千玺老婆被打。对啦，免费喝到饱。这是我们的秘密基地。唉，之前就很常在这边练球，很混。我现在去找我的朋友。嗨，嗨，小鱼姐。嗨，简彤娟，这是我朋友，他变胖了。真的。拜拜。